上期我们讲到，公元前119年的漠北之战，卫青大败伊稚茶单于，霍去病封狼居胥。但在这场战役中，老将李广却因为迷路而延误战机，自杀身亡。李广的第三子李敢因为跟随霍去病杀敌有功，被封为了关内侯。这场战争结束了，可他们之间的恩怨并没有结束。原因是李敢一直认为他父亲李广的死跟卫青脱不了干系，于是就怀恨卫青，找了个机会袭击卫青，将卫青给打伤了。卫青一直就是一个低调和宽厚的人，他同情李敢，选择了忍让，将此事给隐瞒了下来。可后来还是被他的外甥霍去病给知道了。漠北之战的第2年，也就是公元前118年，汉武帝召集大臣们在甘泉宫打猎，李敢也一起陪同。甘泉宫位于今天淳化县铁王乡梁武帝村。没想到在打猎的过程中，霍去病一箭就将李敢给射死了。汉武帝为了维护霍去病，就下诏解释说，李敢是在打猎的时候被鹿给撞死的。漠北之战的第3年，也就是公元前117年9月，霍去病去世，年仅23岁。关于他的死因，众说纷纭，不过都只是猜测，因为在史书中并没有详细的记载。关于他的年龄，在评论区也有争论，但其实霍去病的出生年份和死亡年份是没有争议的，只是10岁和虚岁的区别，大家可以自己算一下。总之，一代战神就这样英年早逝了。汉武帝得知后痛惜万分，当即发动延边5郡的匈奴移民为他护灵，同时召集工匠为其在茂陵附近营造一座类似于祁连山形状的坟冢，安葬这位大汉战神。霍去病的墓地位于今天陕西省兴平市南魏镇道长村的西北，距离茂陵约1公里，因墓为山形，俗称石灵子。霍去病去世的3年后，也就是公元前114年，汉武帝的老对手伊稚茶单于也在郁闷中去世，由其长子乌维继位，即乌维单于。漠北之战后，匈奴再也没有能力对大汉王朝构成威胁了，汉武帝便把目光瞄准了西域。漠北之战的同一年，汉武帝就派张骞第2次出使西域。这时河西走廊已经归属汉朝，张骞再也不用担心会有匈奴前来捣乱了。张骞此次出使的阵容是非常豪华的，他率领的副使及随从就有300多人，携带的牛羊有数万只，黄金、钱币、绸缎等货物更是价值数千万钱。我们前面讲过，漠南之战的时候，张骞跟随卫青出征，因为他熟悉匈奴的地形，使大军可以顺利地找到水源和草地，立了大功，被封为博望侯。霍去病第2次河西之战的时候，派张骞跟随李广出征，负责牵制左贤王，结果李广被包围，张骞因没有按时赶去救援，回来后被贬为了庶人。现在他又重新被启用，第2次出使西域，此行的任务是去找乌孙国，说服他们搬到浑邪王的旧地，把现在的地盘让给汉朝，然后再如法炮制，搞定西域诸国。没有了匈奴的阻拦，张骞等人顺利地来到了乌孙国。乌孙国的国都是赤古城，位于今天吉尔吉斯斯坦伊塞克湖东南的伊什特克附近。他们也和匈奴人一样，逐水草而迁徙，全国人口约为63万，军队18万多。现任的乌孙王是列焦弥。张骞刚来的时候，他非常的跋扈，不仅对张骞傲慢无礼，还不按应有的礼仪迎接张骞等人。当张骞告诉他，如果不按照汉朝的礼仪拜见，就不会给他们任何的赏赐。乌孙王立即收起了傲慢，按照要求向张骞行礼。然后张骞便提出了此行的目的，让乌孙王举国东迁。只要他们同意，汉朝不仅赏赐给他们贵重的礼物，还可以与乌孙和亲，从此结为兄弟。然而此时恰好等上了乌孙国的内乱。此时的列焦弥已经是个60多岁的老人了，太子早亡。太子在临死前请求立自己的儿子军须弥为太子，列焦弥答应了。可这却引起了太子的弟弟大陆的不满，大陆握有兵权，打算起兵杀掉军须弥。列焦弥为了保护孙子军须弥，便给他万余骑兵到别的地方去自立，列焦弥自己则留下万余骑兵自保。就这样，乌孙国名义上归列焦弥统治，
其实已经是一分为三了。由于他们各方意见不一，导致张骞游说无果。在与乌孙国谈判的过程中，张骞还派出副使，分别前往大渊、康居、月支等国去商议。安排完之后，张骞便先回长安去复命了。跟随他一起前往的还有西域诸国的使者们。公元前115年，张骞回到了长安，汉武帝封他为大行令，位列九卿。1年后，张骞病逝。张骞走了，可他凿空的这条西域通道却越来越畅通了。汉武帝为了加强与西域的关系，继续派出众多的使者，带着大量的贵重物品去说服西域诸国投靠汉朝。可这些人并不是张骞，他们中的很多人在西域胡作非为，私吞汉朝给各国的礼物，导致西域诸国越来越不满意汉朝的使者。最后竟然出现了拒绝接待汉朝使者，不给他们提供食物，还攻击和扣留使者的地步。其中处于西域交通要道的2个小国最为嚣张，他们分别是姑师和楼兰。于是汉武帝决定发兵西域。公元前108年，汉武帝任命赵破奴为凶河将军，王辉为中郎将，李广利为监军，出征楼兰与姑师。这次的主将赵破奴，我们在霍去病第一次出征的时候就提到过他。他是跟随霍去病成长起来的一员战将。现在霍去病不在了，这个重任就只能交给他了。在沙漠里行军是极易迷路的，而且沿途的补给十分困难。骑兵还可以随身携带干粮和水袋，可战马却需要有充足的草场和水源。而沙漠中的绿洲，一方面极难寻找，就算找到了，面积也都不大，因此不能出动大规模的军队穿越这里。于是此次出征，赵破奴就只率领了700精兵前往。楼兰国位于塔里木盆地东部的罗布泊附近。罗布泊虽然现在是干涸的戈壁，但在当时是个很大的湖泊。楼兰国是塔里木盆地的东边出入口，处在汉朝通往西域诸国的必经之路上，所以在西域诸国中是个非常重要的小国。赵破奴率军来到楼兰国的时候，楼兰国完全没有意识到战争的来临。夜幕降临，赵破奴突然发起攻击，楼兰王无法抵挡，也来不及逃跑，只能献城投降。至此，这个后世无数次出现在诗歌里的地方，第一次被汉朝征服。楼兰投降后，接下来便是姑师了。姑师国位于吐鲁番盆地，国都是交河城，位于今天新疆吐鲁番的西北，也是处在汉朝通往西域的交通要道上。当赵破奴率军到达这里的时候，姑师国也并未设防，汉军便一举攻破了交河城。姑师王则闻风而降，愿意归附汉朝。从此，汉朝将姑师改称为居师，并分成了8个小国。至此，赵破奴圆满地完成了任务。回到长安后，汉武帝封他为卓野侯。此战过后，西域各国都深受震撼，特别是乌孙国。而且，此时跟随张骞去往长安的使者们也回到了乌孙，他们见识了汉朝的强盛以及长安的繁华，就劝说乌孙王与大汉结盟。匈奴的单于知道乌孙准备亲近汉朝后，就威胁乌孙要派兵攻打。这下乌孙彻底慌了，赶紧请求与汉朝联姻，寻求支援。于是同年，汉朝将刘惜君公主下嫁给乌孙王，2国和亲。关于刘惜君公主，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。她的父亲是江都王刘建，是个荒淫无度的诸侯王。他不仅奸淫父亲留下来的10多个姬妾，还与已经出嫁的亲妹妹通奸。后来又密谋造反，事情败露后畏罪自杀。之后他的同党被诛杀，家人被弃市，而只有一个幼女因为年龄太小幸免于难。这个幼女便是刘惜君。她远嫁乌孙，被列交弥封为了右夫人。匈奴的单于听说后，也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了列交弥，被封为左夫人。列交弥已经60、70岁了，乌孙王的这个位子，他想留给自己的孙子君须弥。同样想留给自己孙子的还有汉朝的公主刘惜君。但是汉朝是讲究礼义廉耻的，刘惜君宁死不从，给汉武帝上书。可汉武帝回信说，从其国俗，欲与乌孙共灭胡。于是为了国家大义，刘惜君只能答应。几年后，列交弥去世，由他的孙子君须弥继位。
他除了继承王位，也继承了他爷爷的右夫人刘细君。又过了几年，刘细君病死，汉武帝又把楚王之女解忧公主嫁给了军须弥，继续维持两国的关系。这为牵制匈奴以及拉拢西域诸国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西域的楼兰和居师两国以战败归降，乌孙则与汉朝和亲，建立了联盟。于是汉朝的下一个目标便是大渊。大渊在今天乌兹别克斯坦费尔干纳盆地的周围，首都贵山城位于今天乌兹别克斯坦的卡桑塞。大渊以盛产汗血宝马而闻名于世。汗血宝马是战马中的顶级品种，它四肢修长，皮薄毛细，步伐轻盈，奔跑时流出的汗水呈鲜红色，犹如鲜血，因此称它为汗血马。此马力量大，速度快，耐力强。汉朝第一个知道此马存在的，便是出使西域的张骞。他回来后，向汉武帝描述了这种战马的威猛，于是汉武帝就让出使大渊的使者带一些汗血马回国。可使者回来后告诉汉武帝，大渊确实有很多的汗血宝马，可他们听说汉朝想要，就全都给藏了起来，不肯送给汉朝。既然不肯送，那就交换或者购买。汉武帝再次派出使者，让他们携带着用纯金打造的金马去交换汗血宝马。可大渊国王依然不为所动，还是不肯交换，这让汉朝的使者非常的气愤，当场就将金马敲碎，然后扬长而去。可大渊的国王比他们脾气还要大，直接派出军队，在半路上截杀了所有的汉朝使者，并将大量的财物也给抢走了。消息传回长安，汉武帝震怒，决定出兵大渊。据听说，大渊将汗血宝马藏在了20城，于是汉武帝便任命李广利为20将军，率领万余大军出征大渊。那么汉武帝为什么要派李广利出征呢？一方面，霍去病在漠北之战的第3年就去世了，2年前，也就是公元前106年，卫青也因病去世了。另一方面，汉武帝认为他过去能缔造出帝国双璧，现在也依然可以。于是他就将目光瞄准了另一个同样是外戚的李广利。李广利是李夫人的哥哥，李夫人还有一个哥哥名叫李延年，他们是中山人，也就是今天河北省定州市人，父母以及兄弟姐妹全都是昌人。昌人就是歌舞杂戏的艺人。但是不知何故，李延年因为犯法被处以了宫刑，到狗监去任职了。有一次在举行祭祀的时候，需要乐师演奏，就把李延年给选中了。由于他技艺超群，被汉武帝赏识，从此便经常在宴会上唱歌助兴。有一次，李延年编了一首新曲，汉武帝听后赞不绝口，不由得感叹说：“世上果真有歌中所描绘的这般女子吗？”平阳公主连忙说：“这个词曲中所描绘的女子，便是李延年的妹妹，确有其人。”于是汉武帝连忙召见，果然是一个美人。随后她便被带入宫中，不久后就生下了一个儿子，她也就被汉武帝封为了夫人。可是李夫人红颜薄命，生下儿子后不久就病逝了。但李夫人的2个哥哥却被汉武帝重用，李延年被任命为协律都尉，李广利则被封为了20将军，率军出征大渊。他们一路跋涉，渡过了盐水及今天的罗布泊。可是由于大渊国早已和西域诸国达成了一致意见，不给汉军提供粮草和补给，李广利没办法，只能一边走一边打。如果能打下来，他们就可以饱餐一顿，打不下来就只能撤军后继续西行。就这样，他们边走边打，总算来到了玉城城。玉城城隶属于大渊，位于今天安吉延氏以东的乌兹根城。
此时一场大仗都还没打呢，可李广利的数万大军就只剩下了几千人，而且还都是饥饿疲乏的状态。李广利下令攻城，结果却是大败而归。最后，李广利和属下们一致认为，此时连玉城城都攻不下来，大渊的国都就更别想了。于是汉军便原路返回，撤到了敦煌。就这样，李广利历时2年，率领数万大军出征，战果没有一点，士兵却只剩下了不到2/10。他给汉武帝上书说，这次出征不仅路程遥远，而且还缺乏粮草，现在剩下的士兵也不多了，希望能让他暂时撤军，等补足了兵源后再前来攻打。汉武帝看完奏折后，气的是雷霆大发，数万人出征，连个汗血宝马的影子都还没见呢，就差点全军覆没了，还有脸回来？他立即派人守住玉门关，并下令改有军人擅自入关者立斩不赦。李广利这才感觉害怕了，只能继续留在敦煌等候发落。可就在李广利手足无措的时候，匈奴那边却出事了。此时匈奴的单于又换人了。伊稚茶死后是乌维继位，可没过几年乌维也去世了，由其儿子乌师卢继位。因为他年龄太小，所以也称他为单于。就在李广利西征大渊的这年冬天，北方下了场大雪，使匈奴多半的牲畜都冻饿而死。再加上单于喜欢杀人和打仗，使国人多有不安，于是匈奴的左大都尉就想杀掉单于。行动之前，他秘密派人告诉汉朝，他杀掉单于后就投降汉朝，请汉朝务必做好接应工作。汉武帝连忙命令公孙敖去修建一座受降城，以迎接左大都尉。受降城修建在今天内蒙古乌拉特中旗以东50公里的新呼热。可受降城修好后，汉武帝还是觉得距离匈奴有点太远了，于是他又派赵破奴率领2万骑兵从朔方郡出发，翻过阿尔泰山去迎接左大都尉。汉朝这边一切准备就绪，可左大都尉那边却出现了问题。他的反叛行动还没开始，就被单于发现后给斩首了。紧接着，匈奴派出了8万骑兵向赵破奴杀了过来。赵破奴率领大军赶紧撤退，但还是有数千汉军被匈奴俘虏。他一连跑了好几天，才跑到了距离受降城不足200公里的地方。这时他们实在是跑不动了，于是就停下来休整。可就在他们休整的时候，匈奴的8万骑兵已经将他们给包围了。最终，赵破奴以及剩余的汉军全部投降了匈奴。匈奴继续率军来到了受降城，可在公孙敖的顽强抵抗下，匈奴久攻不下，只能撤军北去。消息传回长安，朝野震动。此时，距离卫青和霍去病去世才短短几年，汉朝大军就两面受挫。最终，汉武帝决定先不去管匈奴，准备全力对付西域。因为大渊如果拿不下来，那么之前在西域所取得的所有战果就都将灰飞烟灭。于是汉武帝下令，首先赦免囚徒，让他们前往敦煌报道。结果1年之内，前去报道的人数就达到了6万之多。其次，为大军准备充足的粮草辎重，其中牛10万头，马3万匹，驴和骆驼数万头，以及大量的粮草和兵器。第三，增调50余位校尉军官一起出征，以及工匠若干。听说大渊的都城内没有水井，这些工匠们的任务就是将流向都城内的河流改道，使他们没水可用。第四，为了防止匈奴偷袭，征调18万甲卒进驻酒泉郡和张掖郡以北，新增居延县和修楚县筑城防守。最后任命2个直驱马校尉，准备在攻破大渊后选取良马。此战的兵力之多，布阵之豪华，自汉朝开国以来都是十分罕见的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公元前102年秋天，李广利再次率军西征。沿途经过的西域小国见汉军如此强大的阵容，再也不敢造次，都纷纷的开门迎接，并为汉军提供粮草。可是轮台国例外。轮台国地处西域中部，故址在今天新疆轮台县的东南。既然不配合，那汉军就只能攻打，一连进攻了好几天，才将轮台国给攻破了。破城后，轮台国被血洗，之后再也没有敢阻拦汉军的小国了。他们一路西行，来到了上次惨败的玉城城。
但是这次李广利并没有在玉成城浪费时间，他只派了1000余人去攻击玉成城，其余大军则直接进攻大渊的都城桂山城。先行到达桂山城的有3万多人，在李广利的命令下，汉军万箭齐发，射向准备迎战的大渊军队。大渊士兵抵挡不住，只能退回城内固守。汉军也不再攻击，而是将桂山城团团围住，再让工匠们开始改道河流，使城内断水。一连围困了40多天，桂山城内终于坚持不住了。大渊的贵族们经过商议，决定杀掉国王，与汉朝谈判。他们提出的要求是，只要汉军退兵，他们就将汗血宝马全都交给汉军，任其挑选。如果汉军不同意，他们就将汗血马全都杀掉，然后再联合康居国和汉军抗争到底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康居国是不可能跟他们联合的。此前，李广利留下1000多人去攻打玉成城，结果只有少数人逃了回来。李广利又派上官桀去攻打玉成城。上官桀可是个猛人，他很快就将玉成城攻破。玉成王战败后逃往康居，可上官桀紧追不放，一直追到了康居。他告诉康居王，如果不交出玉成王，汉军就连康居国一起攻打。康居王不想惹事，就将玉成王给交了出来，玉成王被杀。所以李广利知道康居国是不会和大渊国联合的，但是他听说有汉人正在桂山城里为他们挖井，而且城内的粮草也很充足，继续战斗下去意义不大，于是便答应了他们的请求，同意和谈。最后大渊放出了所有的汗血宝马，任其挑选。汉军的2个直驱马校尉挑选了几十匹好马，然后又在中等以下挑选了公马和母马，共3000多匹。然后李广利又任命了倾向于汉朝的大渊贵族媚才为新的大渊国王，与其签订盟约后班师回朝。在回朝的途中，西域各国听闻大渊战败，都打发自己的子弟跟随汉军去长安朝见纳贡，有一部分则留在了长安当质子。至此，历时4年，2次征伐大渊的战争总算是结束了。此战虽然胜利了，可付出的代价也是异常惨重的。当李广利率军进入玉门关的时候，大军只剩下了1万多人，战马仅剩下1000多匹。回到长安后，李广利被封为海西侯，10亿8千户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